啊，就伫遐想拢无啊，我就看，你看，因为人家是研究所的啊，人家是研究所的啦，哈，还听无？哎啦，对啊，对啊，人家是研究所的，哎对，所以上帝听甲咱同在啊。你知影人生内底哦，逐项代志哦，拢会过去啊。今仔日的好啊，无定变做明仔载的灾祸。哦，亲像今仔日摸一支股票，但是无定明仔载就落甲足厉害。啊，即马看做好诶，但是哦，后摆哦，无一定就是好。古早的时阵哦，开一台客停车，就会当饲一家大大小小拢食较饱。但是哦，今仔日开客停车吼，规个街仔路拢客停车，啊，搁爱加入迄个客停车行，啊，搁爱加入迄个无线电行。迄个的时阵哦，我坐客停车的时阵，我甲伊问伊讲，哦，你毋知？莫讲饲一家口啊饱，饲家己饱都无一定饲会饱。啊，所以时代会变，啊，总是呢，敢若有一项绝对袂变。信主耶稣有永远的平安，啊，迄个平安毋是世界咧变。啊，变安怎咱才有平安？是因为咱内底有平安，所以无论世界安怎变，咱拢总有平安。迄是咱的主，咱的上帝，这是永远无改变的事实。哦，所以咱伫主的面前来感谢上帝的疼痛。咱当伫主的面前讲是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所享受阮的一切恩典。就亲像迄个开锁匙啊。伊的人生内底无一定读真济册，但是伊就是专门有一项帮衬伊。咱的人生嘛是安尼，无一定咱有读真济册，有真济知识，但是认捌耶稣会成做咱上界大的祝福。求主赏赐互咱信心，一世人跟对伊，一直到见伊的面，对伊得到称赞。咱为着过去，咱伫主的面前感谢。为着咱所做上水的决定、信心的决定，继续仰望主来引带咱的路。啊，为着今仔日的礼拜，恳求圣神亲自运行伫咱当中，来引带咱，互咱就是听见主的声，看见主的阳光。同齐开声来祈祷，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荣耀主，阮的上帝。我要感谢你，因为你甲阮三角同在，保守看顾引带阮。主啊，我要感谢你，你的赐恩、你的平安、你的疼痛，成就伫阮的身上。所以我要感谢主，你常引带、保守看顾，我兄弟姊妹出入一切，拢伫主你的疼痛内面来得到平安。主，阮为着这来感谢你，当也伫主的面前继续仰望上帝你的疼痛。因为你要伫阮的身上成就逐样的美好，主啊，互阮会通伫你的疼甲祝福内面，甲你同心同行。主啊，要感谢，将上赞而乐归予你。主啊，赦免我，亲像是一个忘恩背义的人。主啊，总是我伫你的面前，搁再一届来感谢，因为你的疼、你的祝福、你的赐恩，继续引带阮。阮也要伫这所在来仰望主。你亲自帮助阮，互阮跟随主你来行，伫主你的听内底活出上帝你的水、你的美好。主，阮会为着今仔日啊，阮会同三甲做伙伫殿中同齐来敬拜，甲主你同行。主你赏赐互阮有真侪啊想象力、创造力，阮会通伫其中安尼甲主你享受迄个新佮趣味的代志。主啊，也继续引带保守阮，互阮伫众兄弟姊妹同工内底三甲做伙组织，就伫你的殿中来敬拜、来感谢、来学乐。主，阮为着今仔日同这个行程来感谢主，为着阮所爱这教区的同工，伫主的面前来感谢。主啊，继续赐恩伫阮，无论是对着个人、家庭、教会教区总会。主以及整个的社区、城市、国家，主，阮仰望你，唯愿你成就你的美好、你的救恩、你的丰盛，并且你恩典的疼痛伫阮内面。主，互阮有疼心、
互阮认出基督你的荣光。愿将家己搁再一摆交托伫主你的手中，亲爱圣灵来引带阮，来得着阮，来路用阮，互阮甲你同享你的荣耀。恳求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感谢主的恩典，感谢主，谢谢。来，请江伟兄来报告，谢谢。各位兄弟平安，每一日拢是美好祝福的日子，感谢上帝听从。消息报告：第一，今仔日11月17日为中台新历主日，感谢行院教务长李丽娟老师莅临本会正道，敬请兄弟一同关心支持。中台新学院大时工，咱这时用掌声来欢迎。谢谢。第二，11月17日下午3点，伫麻豆信教会举行南部教区秋季大会，敬请兄弟同心为南部教区大时工守望祈祷。第三，11月15日礼拜暗。礼拜五的暗时7点半，城市祭坛伫救主堂举行，敬邀兄弟有留时间参加，一同为城市祈坛守望。第四，11月17日下礼拜日将举行年度即时改选，候选名单已经搭伫公布栏，请各位兄弟守望大道，求主兴起同工，同心侍奉主的教会。第五，12月2日礼拜日圣诞主日将举行洗礼式，有意愿接受洗礼者，请向目前同工报名。已经报名有赖万宏、陈正贤、林经仁、尹志新。第六，圣安教会开拓点12月份将举办圣诞活动，欢迎兄弟将家中用袂到的全新的物质奉献提供，为活动抽奖及奖品使用。第七，12月29日礼拜日下午12点到下午4点，将举行全教会联谊运动会，欢迎兄弟甲厝里的人踊跃参加。报名费每人50块，包括有午餐。请自行上网填表报名，或者是咱有纸本，纸本的迄个登记。当日主日崇拜改为上午9点半联合礼拜。以上报告。各位亲爱兄弟吼，咱来看第7点吼，这个吼，咱家看吼，这联谊运动会啦吼，听到安尼介绍吼，足厉害安尼吼，其实是趣味活动啦吼，所以吼，你莫吼这运动会吼3字吼，安尼惊甲毋敢参加所以吼，拜托大家吼，得爱认真做来参加通过这个联谊的趣味活动，咱会当三甲左右，搁较侪联系。无吼，这个国语堂的吼，拢真意爱看到咱遮伊台语堂的。咱台语堂的，就来互国语堂的看卖啊！看咱虽然吼年纪了较侪一寡，但是咱游玩英姿焕发，对毋对？所以咱就爱来共参加吼做伙三甲做伙伫遮来，会当雍容华贵对，风韵犹存对，搁有啥物货？总共一句呢，就是同齐做伙来迄一天的时阵大概4点就会结束吼咱会迄一天主日礼拜，咱是改做9点半。你若8点半来的时阵，牧师就会陪你啉咖啡安尼嘿。所以咱9点半大概到11点左右，了后煞的时阵，咱就会食饭，伫遮食饭。食饱的时阵，咱才煞过进国小尔，进国小，所以真近。了后的时阵所以咱大概1点左右会开始活动。
有去调查过天气啊。迄一天的天气吼，温有哪小，凉凉啊冷，所以袂介热嘛，袂介寒，所以大家人会当三甲做伙来，邀请各位，50块做伙来参加，谢谢。穿制服好，穿制服好啦，但是穿制服会记得爱踏外搭爱扎外搭。阮昨去参加迄个国家祈祷会的时阵，咱遮30几度，即摆遐剩20几度，迄冷气佮放到外要强差一点变做2栋机回来有这感谢这个稳定总是一切拢水所以就是会当炸外搭的时阵就凉冷拢会当有摕来抽摕感谢这个稳定所以大家做来参加，你讲安尼好唔好？好，谢谢，好来吟诗而乐敬拜咱的主。感谢咱的主，因为伊堪伫极大的恶乐，伊是听的主。咱伫伊的面前领受稳定甲祝福。同齐来吟唱诗歌这首诗歌这单琴单色恶乐敬拜牧师娘讲这陈明东牧师的歌拢安尼朗朗上口真正朗朗上口互咱会当然后对靠唱心和来恶乐来敬拜咱的主，咱的上帝。单琴单色恶乐敬拜，伊是。引带咱的主上帝，伫一切事上保守咱。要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学乐。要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学乐尊重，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迄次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单琴单色学乐敬，拍谱来唱来，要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学乐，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学乐尊重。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迄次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单琴单色学乐敬，请兄弟来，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学乐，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学乐尊这声来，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迄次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单琴单色学乐敬，请姊妹来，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学乐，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学乐尊这声来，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迄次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单琴单色学乐敬拜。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伫次圣殿，咱学上感恩的祭，单琴单色学乐敬拜。咱同齐野手敬拜伊之冠之大，咱将阳光归乎伊。伫次圣殿。
阮的坐，大琴大色学乐敬拜。各位亲爱兄弟姊妹，咱即时同齐徛起来，咱同齐来祈祷，咱同齐徛起来，同齐来祈祷。为着上帝所赏赐咱一切所有的美好，无论是咱的家庭、咱的翁婿、咱的太太、咱的囝儿逝世，相信上帝所赏赐予伊，拢互咱的，拢总是水的。无定着伫这个时阵，咱会感觉有淡薄仔困难，还是有啥物款的冲突，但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来宣告。咱要学会晓上帝爱咱学习的功课，互咱调整咱甲上帝美好的关系。咱感谢上帝，赏赐咱有家庭，互咱有教会，特别也要感谢主，赏赐咱有中台新学院，有新学院来陪伴咱，来造就这木质当工陪伴咱。所以咱伫主的面前来感谢、来学乐、来敬拜，特别也为着中台新学院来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名祝福。互中台新学院真侪荣耀的新学院，合主路用阳光的新学院之一。咱为着这同齐来开声来祈祷来感谢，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圣哉，圣哉！你是主，是上帝，你引带，你看顾。主到伫如今，阮经过的日子，拢伫你的照顾下面来得到保守。主，阮为着这来感谢，你是信实的上帝，要引带阮，要照顾阮。主，我们感谢你，因为到达经过拢平安，你的信息之外伫阮的心上。主，我感谢你，阮特别也伫这个时阵来为着阮亲爱兄弟姊妹同齐来祈祷，为主你所赏赐阮的家庭，为主你亲自成就的祝福伫阮当中。如果阮有感觉啥物款无舒适的，主啊，你伫迄个所在甲阮讲，互阮学习，阮改变阮家己。伫圣灵的引带内底，享受阮的心、心灵，甲主对齐。主啊，互阮会晓去听惜，互阮会晓去分享，互阮会晓去体贴。安尼，阮就会当成就上帝你心意的欢喜。主啊，为着这一切美好来献上感谢，唯愿你的听赐恩伫你家己的儿女的身上，或者教会真侪上帝你欢喜的教会。主，我来特别伫这个时阵，搁再一届来祈祷。主，你亲自赐恩，帮咱看顾，互你的教会真侪荣耀的教会，为了中台新学院来祈祷，互阮会通伫你的听内底。主，我感谢你，为着中台新学院果然伫主你的面前领受恩典，明白圣经，得到上帝你圣灵的馈赠，也去十字架世界来报扬传讲上帝你的救恩。祝福你的学院真侪伫这个地面上见证上帝高举基督，以吸引上帝你的儿女，真侪上帝你欢喜荣耀的神啊！感谢主，听我的恳求，听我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就对咱的主上帝唱诗歌，因为伊答伫咱开声学乐。就对咱的主上帝唱诗歌，因为伊咱学乐尊重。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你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大庆大色学乐敬拜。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答伫咱开声学乐。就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答伫咱学乐尊重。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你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大庆大色学乐敬拜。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大庆大色学乐敬拜。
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你出生的咱献上感恩的祭，大琴大色乐敬拜，大琴大色乐敬拜，大琴大色乐敬拜。咱拍破将荣光归予咱的主，咱的上帝。哈利路亚，主谢谢你，亲爱兄弟，请坐。伊是咱的主，是咱的上帝，伊的名堪得受恶乐敬拜。每一日吟诗恶乐伫伊的面前，耶和华唱新歌，因为伊是永远活的主，咱的上帝。我的心，我的王，我的尊崇你的名，我的荣耀永远称赞你。我的每日吟诗，我的永远乐乐，你是一大堪受大乐。我的心，我的王，我的尊崇你的名，我的荣耀永远称赞你。我的每日吟诗，我的永远乐乐，你是一大堪受大乐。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你，要保佑你冠冕作为，传播你荣耀甲尊贵，永远称谢你名无离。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你，要保佑你冠冕作为，传播你荣耀甲尊贵，永远称谢你名无离。我的心，我的王，我的尊崇你的名，我的荣耀永远称赞你。我的每日吟诗，我的永远乐乐，你是一大堪受大乐。我的心，我的王，我的尊崇你的名，我的荣耀永远称赞你。我的每日吟诗，我的永远乐乐，你是一大堪受大乐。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你，要保佑你冠冕作为，传播你伟大甲尊贵，永远称谢你名无离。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你，要保佑你冠冕作为，传播你伟大甲尊贵，永远称谢你名无离。这个时阵，互咱的心搁再一届倒转来到伫天父上帝面前。伊确确实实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上帝，伊是咱生命的主。即狗开伊若收倒转去，咱就无搁再存活。感谢天父上帝赏赐予咱一切丰盛。感谢主，伊用咱所怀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诗歌内底讲，万世万代拢要学乐你。咱即时要开声来祈祷。如果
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主，安尼咱的信仰的确就传承伫咱的子儿孙。安尼咱吟唱万世万代拢要学了你，才有伊真正的意义，就会显出伊的真实。咱的子儿孙，甲伊带倒转来上帝圣殿中，用祈祷来托住咱家庭对上帝的倚靠，用信心甲主相同行，因为伊是咱万世万代的救主。咱同齐开声来为着咱的子儿孙来祈祷，来祝福。为着咱教会世世代代伫主的面前得伊的欢喜，开声来祈祷，请。圣在圣在至圣的主上帝，你会听教阮三甲同在。主啊，我要感谢你。主啊，是世世代代要来学了，要来敬拜。主啊，愿奉你的名来祈祷，你来赐恩，你来享受平安，享受稳定甲疼痛。主啊，互你的百姓当伫主你的恩典内底，领受这个世世代代的恩典。主来帮助阮，来引带阮，来照顾阮，来扶持阮，互阮进入上帝你的丰盛，你永远的救恩。因为你是信实的上帝，你甲阮同在。你保守，你照顾，主啊，我要举起救恩的杯，要传扬你的名，要伫万邦当中见证讲，耶和华是我的主上帝，耶和华是我家庭的主，耶和华伫阮的家庭内底将王权、倚王权、将王权、倚守。主啊，是愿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祝福、来宣告，耶和华上帝，你的听，你的恩典。成就伫你的百姓内面，感谢你的听，你的恩典，保守照顾其中，愿感谢到你，你的听伫阮当中成就一切的美好。哈利路亚，靠主耶稣基督圣。阿门。是咱的主，咱的上帝，的确要引带咱，互咱世世代代甲伊相同行，咱同齐起立。来吟唱诗歌，主会用恩典来陪伴咱。上帝的引带咱头前的路，无论多艰苦，伊永远带路。只要咱坚信我。无伫看路，世间万项事，虽然有悲伤，救主是阮人生丰富，咱的主要安慰，互咱心勇定，主要用恩典陪伴。照顾伊路充满伊咱生命，你都甲咱同徛起，咱就大大有福气。感谢主是了恩惠，上帝的引带，咱头前的路，无论偌艰苦。伊永远带路，只要咱坚信活着，伊会对伊的爱保护。咱无伫看路，世间万项事，虽然有悲伤，救主是阮。人生丰富。
一路充满的咱生命，伊都甲咱同徛伫，咱就大大有福气。感谢主，喜乐恩惠，主要用阮的陪伴，用听堂照顾，一路充满的咱生命，伊都甲咱同徛伫，咱就大大有福气。感谢主，喜乐恩惠，基督甲咱同徛伫，咱就大大有福气。感谢主，喜乐恩惠。天父上帝，感谢你，因为你是永远值得尊重甲敬拜的主。对近古到永远，你是上帝，你的信息、你的慈爱，一直拢甲阮伫地。阮经过年日，虽然亲像一声的土气，但伫你的照顾、祝福、引带的下面，阮会通对着细囝变做少年、壮年，一直到年老的日子。你犹原互阮栽种伫耶和华的圣殿中，互阮的树叶青翠，互阮的树棵满了橡接，互阮伫耶和华的圣殿内底发旺起来，并且会当照时结果子无停线。主，阮感谢你所赏赐阮一切丰盛的恩典，你特别应允阮。阮只要凡事坚定心志来倚靠，甲你同行。主你讲，你的拐、你的腿，拢要保护引带阮。世间的代志，伫上帝你的手中有绝对美好的旨意。艰难，互阮生出忍耐，互阮伫忍耐当中诚侪老练，互阮甲主同行，阮会当活出生命美好的见证。见证耶和华上帝是阮的主。我靠你的无至高见效，我靠你的要对你得到大大的荣光。主，阮感谢你，将上赞恶乐感谢拢归于你。感谢主，祈祷感恩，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同齐来上读最大的诫命，咱三个做来读，请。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的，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免，请坐。咱这是要来共读启应文第45篇，启应文45篇。我来请兄姐来用，好的部分咱同心来上读。恁一切喙干的，就拢就近水来。恁得爱斟酌听我的话，会当食迄个水的物。恁着就近我来，暗耳来听，就要得着我。着趁摇花通敲锤的时阵敲锤伊。歹人着离开家己的道路。归往耶和华，耶和华就要怜悯伊。耶和华讲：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天怎样悬过地，照样我的道路悬过恁的道路，我的意念悬过恁的意念。阿免。感谢主的恩典。上帝赐福
每一位读伊的话、遵行伊的话的百姓。咱感谢上帝，伫上帝疼痛甲照顾下面，今仔日咱中台新学院来到咱安乐新教会伫遮来甲各位报告中台新学院的学务，以及新学院也对着过去伫圣教会内底所做一切事奉，并将来美好的意向。今仔日中台新学关主日，感谢新学院特别邀请咱教务长李立关主任来到咱当中，甲咱分享美好的信息。咱特别将下面的时间来交予李立关主任，咱拍拍来欢迎立关主任，谢谢。老师甲各兄弟，大家平安。非常欢喜，今仔有这个机会，我会当代表中台新学院来到遮向各兄弟请安。也非常感谢廖牧师甲教会同工愿意邀请中台来遮，互阮会当有机会甲大家交陪，嘛有机会甲即摆中台的一寡事工甲大家来分享。咱即时我嘛要代表中台新学院的老师甲迄个同工甲阮的同学，向大家来请安。伫中部真侪教会拢已经改做讲华语、讲国语的即个崇拜，所以我嘛真久无用台语讲道吼。头拄听大家唱诗歌，甲廖牧师伫主持的时阵、主礼的时阵，我有感觉我即个台语实在差足济吼。所以如果大家伫讲道内面有漏câu，也是讲讲了无好势所在，请大家来伫主内来包容。咱搁一摆来压头祈祷。亲爱天父上帝，阮深深向你感谢，伫即个古城你设立即个教会同遮来荣光你的名。看见遮嘛真侪兄弟姊妹欢喜来到你圣殿敬拜，衷心地服侍你。看到你的仆人使女同遮衷心来侍奉来牧养，阮深深来甲你感谢。阮嘛从以下时间继续仰望你，伫阮唱诗歌、学老、祈祷来交托学老的过程当中，阮要继续用你的话语来分享。恳求你甲阮同在，互查某囝所讲的，甲阮兄弟所领受的，拢有圣神的引带。安尼祈祷，奉最后所记的圣名，阿门。我今仔日的题目讲到是受调，也是蒙调进入基督的团契。咱讲到受调、蒙调的时阵，可能大众就想到讲，迄是传道人的代志吼。一个青年，一个无一定是青年吼。即马真侪已经是事业做到一个坎站以后，黄金下半段吼，真想要互主来使用，所以就进入新学院来受教育、受训练安尼，要互主来就是一生来服侍主。所以讲到受调、蒙调，马上想讲是传道人。毋过吼，咱嘛伫掀开咱的圣经的时阵，咱看见讲伫新约圣经内底，讲到受调，讲到蒙调，若是干那是遐使徒、遐服侍主的人，每一个基督徒拢是一个受调的吼。咱嘛掀开迄个罗马书，看见讲，其中要恁遮的受调属耶稣基督的人，所以讲遮的信徒是受调的吼。咱今日要读，也是讲头拄读过的即个伫即个圣经内面呢，咱嘛看见讲伫哥林多前书1章1到90节吼，嘛是讲到讲咱是一个受调的吼，即个信徒拢是一个受调的人。咱来看见哥林多即个教会甲保罗的关系吼，咱来先来看见讲哥林多教会的建立。哥林多教会伊是一个真会当讲是一个真特别的所在，一个特别的城市吼。咱看见我要互大家看一个对不起，我应该是对这里哈，对这里，好，要往下，对不起，还是我没有开，可能我无开，有开哈，有哈，好，
好，咱看去讲，哥林多教会伊的建立吼，哥林多教会呢，伊是伫即个咱人现开这使徒行传看去讲，伫使徒行传18章的第1节到第11节吼，因为经文较长，我就无甲伊写伫遮。迄当伫18章遐，伊讲到讲，即个保罗伊来到哥林多，伊拄着一个犹太人阿古拉甲伊的妻子毕基拉吼，保罗就甲因同住做工，伊就制造帐篷吼，制造帐棚来做伊的生活安尼。伊讲到讲每逢安息日的时阵，保罗伫会堂内底就辩论吼，来看化这犹太人甲希腊人。保罗伫遐就住1年过6个月，所以一年半的时间，伊住伫即个哥林多，将上帝道教训伊。所以咱若限开圣经看伊讲，哥林多教会是保罗伫第二届的报道吼，第二届报道所建立的。即个教会伊的成员大部分是即个毋是犹太人，吼，因是外邦人吼，但是因听到即个保罗所传的福音，所传的道着信主。那么看即个地图吼，会当看见讲，哥林多伫遮有啊，红色遮吼。咱会看伊伫希腊即个大版图，伊伫遮，伊是一个海港，所以伊的商业吼，都非常一个繁荣啦吼，真莫讲一个会当讲真奢华一个城市。则是雅典，雅典咱嘛对于希腊的历史小可知影，也是讲即个罗马历史小可知影。雅典是一个真重要的所在，迄个所在就伊是一个学术的中心。铁壳学术的中心吼，所以你看咱即个哥林多教会，咱讲教会其实迄当阵无亲像讲，咱有一间遮水的教会伫遮吼，因就是一个大地区，甚至讲更较大的地区吼，清楚讲是哥林多教会。即个教会伫遮，咱会看见讲伊是头头讲真一个海港吼，真繁荣，但是咧伊的文化甲伊的宗教嘛是真复杂。我伫准备的时候想讲，咱台南嘛是安尼对吼，咱台南嘛算是海港吼，嘛会当讲一个文化甲宗教，一真古早的文化，真古老的文化伫遮，而且宗教嘛是电影宗教真复杂真济安尼，所以哥林多教会甲即个咱台南吼有一寡小可共款的所在安尼。不过咱嘛先开即个哥林多前书会看见讲。其实即个教会充满足侪问题吼，伊个问题是因拢是第一代基督徒，我想伫咱中间可能有诶是阿公阿嬷安尼伫传来，头做过牧师会引带咱祈祷，为着咱的子孙吼，会当继续信主，继续来即个教会来敬拜主、服侍主、祈祷，这非常重要。毋过伫哥林多教会，因所有人拢是第一届听到基督，第一届听到福音，再来组成即个教会安尼。所以，因嘛甲真侪外口过去因的一个习惯，也是讲思想咧，嘛带到即个教会群体内底吼。所以，咱看见这是哥林多教的情形。伫圣经内底，咱看见保罗写互哥林多教会，会当讲是写互因的批上济啦吼。咱伫新约圣经有2封吼，哥林多前书、哥林多后书。毋过，咱嘛咧读迄个即2张批信吼，较细字甲读会看见讲，其实即个前书进前要搁一封啊2封，伫咧前书甲后书的即中间嘛是有一2封，但是咱即摆毋知影伫倒吼，因为保罗讲起但是咱伫圣经已经找无，也是讲伫即个文献内底嘛找无安尼。保罗写这一批信互因是安怎咧？就是咱头讲，因的问题足济吼，但是保罗伫遐1年6个月。伊所建立的教会，一方面伊是一个宣教师，但是一方面也看见讲保罗对这个教会非常费心费力啦吼。伊嘛尽心尽力地关心这个教会，伊不但地为因祈祷，而且心中嘛纪念因的所拄着的真正问题吼，将教会一个混乱安尼。所以离开别个所在时阵，要是有同工去甲伊讲教会情形，那请伊来帮忙，讲看要安怎来解决，或者请伊祈祷安尼。咱看见保罗实在伫这2封批信内底，
非常深来表达伊是一个牧者，一个牧者的心情吼，一个牧者的即个心肠安尼。咱嘛看哥林多教会第1章到第4章，其实这长老的4章，保罗拢去处理一个问题。迄个问题就是讲，伫即个教会内底有分党结派的代志。哦，这4章拢咧处理这个代志，但是保罗有哪讲，因为因分党结派有一个真重大的一个即个问题的症结吼，即个问题中心就是即个教会因为咱头讲因真接近即个雅典吼，所以讲伊的城市嘛是财阀非常的悬，吼，铁脚财阀非常的悬，而且口才嘛真悬。伫迄个时代真重要吼，一个有才华的人，伊爱有即种雄辩术啦，就真够讲话吼，有个修辞学吼，雄辩术，咱训练咱非常讲话有话语真水安尼吼，搁爱讲了马上对方就爱互你讲倒去，迄种技术安尼。所以即个教会伊嘛非常重视即方面安尼。因为安尼，因就开始彼此伫遐乒乓，彼此伫遐比较吼。造成讲，咱看第1章到第4章，讲到因中间有即个分党结派即个代志吼。保罗伫咱头的迄段伫即个哥林多前书1章1到9节即段经文内底，其实保罗伊就是要甲大家讲到讲，咱一个基督徒，伊伫上帝面前，伊的身份是啥物？我以下要用即个另外一个版本吼，咱一般拢是用合本嘛吼。我读个咱PPT 头前会分段吼，要读起的就是即个环球圣经译本吼，即个环球圣经译本，即个译本伊较新，而且较白话挂，毋过伊嘛真甲原文吼嘛真接近安尼吼，所以我头个用迄来一段一段来读安尼。保罗伫遮要大声甲因讲到讲，面对这分党结派这代志。其实上重要爱想到咱基督徒，每一个基督徒伊的身份是啥物吼？咱上头一来看见讲，伫即段哥林多前书1到3节，保罗要讲一个信徒的身份，伊是受召的圣徒。我是保罗，奉上帝旨意蒙召，成做基督耶稣的使徒。如今到所天尼兄弟。写批予伫哥林多上帝教会，就是伫基督耶稣内已经分别为圣的人。恁甲所有伫逐所在呼求咱主耶稣基督的名的人，一同是受召，成做圣徒。基督是因的主，也是咱的主。愿恩典平安对咱的父上帝，甲主耶稣基督临到你。个头讲，这是环球圣经译本。咱看见伫即段的起头，保罗就称呼哥林多的信徒，因是上帝的教会，因这个群体是上帝的教会。咱头讲，保罗伫遐1年6个月，伫迄当中一个使徒来讲，算真久啊吼，1年6个月，所以这是伊用心建立起来一个教会。毋过，虽然讲保罗知影这是伊建立起来。但是保罗也真清楚讲，这毋是保罗的教会，这是上帝的教会。但是因哥林多的信徒，因无安尼想，因为伫因的信徒中间，因就开始分啦吼。因为人讲，我是属保罗的，因为是保罗迄当阵来时阵，1年6个月拢对调吼，听你讲道，听你分享即个福音，所以我属保罗的，我上知影。有的人讲，毋是，迄无够额吼。阮是属阿波罗，咱若看圣经记载，迄阿波罗是一个非常有口才，伊可能是上对着即个哥林多教会的群体上对着因的味啦吼，最对位吼，因为非常的有口才。保罗的口才无算好，伊写的即个批信吼，虽然讲有即个修辞学即个功夫吼，毋过圣经学者讲，保罗的迄个修辞学功夫嘛无即个希伯来书较好。所以有人讲，希伯来书有可能是这阿波罗写的吼，总是这毋知影。不过咱要讲，有一派就讲，我是属阿波罗的，因为阿波罗讲
即个口条遮尔好吼，啊讲甲清清楚楚，啊甲即个保罗所传的福音嘛，继续个讲甲遮尔啊，互人心会当服安尼吼。阮是行阿波罗路线的，啊有人讲，阮是属彼得的，彼得是安怎咧？啊，原来是保罗伫遐建立教会离开以后咧，有个人有一寡为耶路撒冷遐来的，自称是讲是彼得迄派吼，是讲伫即个耶路撒冷是上原始福音的起头的，因来教导遮的即个哥林多教会人讲，信耶稣无够，爱阁修一寡律法。啊，洗礼等吼，安尼才是真正基督徒。啊，因为因为耶路撒冷来，啊，耶路撒冷的带头，也是讲个迄个算是领袖，就是彼得嘛吼。所以因即派人讲，啊，阮是属彼得的吼，啊，比你较厉害。啊，有人讲，即人无厉害，上厉害就安那，阮属基督的啦吼，属基督的表示啥？阮比你较属灵吼，阮灵性比你较好。所以这信徒因开始互相分别以后，就开始批评对方，开始来指责对方的无够格，而且来看见对方安尼。保罗要甲因讲，不管是伊，还是阿波罗，还是彼得，吼，因拢是上帝仆人，拢是服侍上帝的。因是甲上帝同工来建立教会，来继续来养持教会。伊毋是建造家己的教会，所以教会是上帝教会。其实即个问题伫古今中外，就讲对教会历史到即马，也是讲伫咱台湾伫即个世界各地吼，尤其伫咱华人的即个社会内底，因为我以前伫巴黎新航医教的时阵，会去巴黎，会去伦敦吼，也是讲去其他所在去教学生，就听到真侪因遐当地华人教会代志，真是这拢是一直拢是教会问题吼。因为当教会会甲一寡较有温顺的同工啊，种较有温顺的一个传道人，也是迄个带领的人咧，甲教会归互因的名的时阵，安尼就变成种教会真是一个危险的一个状况，也是讲会有分裂安尼吼。教会是上帝的吼，马丁路德伊就捌讲起吼，伊讲马丁路德你分享啊，就讲你讲解即个十诫，咱旧约有十诫吼。马丁路德讲，咱是守律法，毋过个十诫提醒，对咱也是有用。伊讲十诫内即第八诫，讲毋通偷窃对无？毋通偷窃。马丁路德就解释讲，其实人偷窃吼。偷窃上大，偷窃上厉害，偷窃上严重，就是偷窃上帝荣耀，应该归乎上帝。但是咧，人常常伫做的时阵，归乎人，也是讲归乎家己吼。即讲，即就是即个马丁路德提醒讲，毋通偷窃，咱咧受警戒，咱毋通偷窃上帝荣耀。保罗伊非常有温顺吼，虽然讲我讲伊口才甲伊即个修辞学无讲上厉害，毋过伊确实是互咱看见伊传福音真有温顺，伊讲解即个圣经好像讲解上帝都真有温顺，伊也劝灭人嘛真有温顺，但是咧，伊嘛真清楚知影讲，伊所做一切咧，拢是上帝工作。上帝教会是啥物？咱讲教会是信仰基督人所组成的一个群体吼，所以教会毋是一个宗派，咱的宗派是圣教会，但是咧，教会毋是干那圣教会尔。最近嘛是教个学生吼，伫上教会历史讲到有东正教对，嘛也有罗马天主教，还有即咱基督教。伫近来吼，即三个。阁有圣公会吼，英国安理监宗等等。但是伫最近的即几十年来，这几个大宗派拢伫讲咱到教会合一。像是头牧师传咱读的即个启敏文讲，恁嘛彼此相听，众人就认捌出，恁就是我的门徒。所以这大宗派的领袖拢咧讲，咱必须爱彼此相听，对听开始，毋是对分别开始。所以就开始伫讲教会合一吼，所以咱无共款的即个教会组织方式吼，
啊嘛一寡教义有小可差异，但是咧，咱拢是信奉三位一体上帝，咱总是相信耶稣基督是完全的神，完全的人，伫一个位格吼，都啊嘛咱相信讲，但咱是信靠耶稣基督，会当得到救恩，但咱伫因信称义。伫这基础内底，咱应该诚做彼此相听的肢体。我讲起这，毋是要为着这讲，我讲起啊，最主要是讲，咱讲教会时阵，其实是一个搁较宽、搁较大、搁较广，啊嘛搁较宽阔啦吼，嘛搁较长深的即个概念安尼吼。虽然讲咱看讲。保罗因建立的这个哥林多教会，伫迄当阵因并无像咱即摆讲有真水的教堂吼，互人一看就知影。我会在为高铁坐计程车来，我就一直甲司机讲：你看有迄十字架啊，有迄十字架的所在吼，我就要踮遐一条停车呢。所以咱建筑物有十字架，有一个教会的模式安尼吼。毋过咧，伫迄当阵哥林多的这个群体，因拢是伫会堂，啊是讲伫因的厝内底吼，家的教会安吼，伫遐组织安尼。虽然要讲无一个明显的外表，毋过保罗要甲因提醒，每一个信靠耶稣基督的人，伊的心内拢有一个清楚的记号。迄个记号就是伫基督耶稣内，咱已经分别做圣，咱已经是受掉诚做圣道的人。咱讲伫基督耶稣内，伊个意思就是我。信耶稣基督，我接受耶稣基督十架救恩的时阵，基督伫我内面，我也伫伊内面。所以我伫基督内，迄意思就是，当我只要我有信靠耶稣基督，只要我即时要接受耶稣基督的十架救恩，而且毋是接受以后就囥咧啊，毋是吼，时时刻刻我记着我是接受耶稣基督救恩的人，我就是伫耶稣基督内面的。安尼人是一个蒙上帝所调、受上帝受调的一个圣道吼。受调意思就是救出来吼。咱台湾最近几年嘛是因为即个战争的威胁，所以咱开始有新的即个教育教育召集吼，教育调集。所以有当时我较少年学生，也是我去。食物件时阵，我学校附近一寡店，有一个要去啉咖啡，迄个咖啡卖咖啡，迄个老板就讲：老师，我明仔载无伫咧啊，规工要去教育调集安尼。当人接到国防部的调集的时阵，伊就安怎爱放落伊世间社会的社群的身份。放落伊的平常生活，放落伊的工课，就要去接受训练。所以，咱一个受上帝呼召的人，嘛是上帝为世界的人中间，为人群当中，甲咱叫出来，叫咱来军队伊吼，叫咱来军队耶稣基督。所以上帝叫咱出来时阵，咱即个互上帝叫出来，同齐组织，同齐敬拜上帝的人，就当作是教会安尼。这个教会的意思，伫希腊文的意思嘛是叫出来吼，对人中间甲叫出来，迄个意思安尼。才讲到讲，咱是受叫出来。保罗嘛讲到讲，就算是亲像哥林多教会，因有遮尔济问题，咱嘛看这个批信吼，甲读落去，看伊讲，因个问题吼有够严重，甚至是道德败坏的问题吼。毋过保罗伫遮，要是称呼因是啥？圣徒。受调的圣徒吼，所以咱来去思想讲，圣伫圣经内底是啥意思？伫旧约甲新约，迄个圣的意思，伊拢毋是讲道德已经是零缺点啊，拢找无啥物用迄个放大镜看吼，无啥物缺点，毋是即个意思吼。圣伫圣经的上条意思，就是分别出来。伫旧约，才会以色列人互上帝分别出来。因守律法表示讲，因所守的是上帝律法，分别出来，甲其他的即个其他个民族无共款吼。因其他民族有因敬拜的方式，但是上帝有规定，以色列人爱用安尼敬拜，所以因安尼守律法，守真正的即个献祭礼仪，都是分别出来归予上帝。
咱伫耶稣基督内底，也是受上帝叫出来，分别出来，归服上帝，这是神的意思。咱看见讲，头仔讲起，哥林多教会咧，伊周围是真车花一个商港吼，一个海港，因真注重食啉快乐，一个我是讲即个地区啦吼，按嘛注重讲即个经济爱好安尼吼，按注重的是啥？真侪人即个海员水手来到即个海边，即个海港天课时阵呢，色情的即个行业嘛林立安尼吼，佫真侪个庙吼，真侪庙。甲咱台湾家人也是，我以前伫高雄的时阵嘛是看见遮迄个较海港边，可能台南嘛是共款啦吼，真侪遮庙吼，因。哥林多教会哥林多地区，也是讲希腊地区，因的庙内底甚至有这庙妓吼，妓女吼，妓女安尼，就是用这个淫乱的方式来做敬拜因的神的方式安尼。而且因嘛讲方言吼，这庙内底因嘛是注重讲方言，所以你看见哥林多教会比其他教会，保罗甲因讲起方言的代志，就是因的地区本地。伫遮庙内底，因就是真注重这庙内底有因的方言安尼，所以因伫即种即个生活所在吼，即个生活环境内底，要哪讲我信主以后，就对遮个社区、遮个社会即个风俗甲分别出来，这实在是真困难吼。其实这嘛是咱即马台湾基督徒的问题，是毋是？咱要信主以后，信主以前还。做啥物事？那像讲，拢反正大家拢安尼做。信主以后就开始讲，做安尼，上帝敢有欢喜，圣经敢有温存安尼。所以咱要对一个安尼社会要分别出来是无容易的吼。毋过咧，咱爱常常会记得咱的身份是安尼，咱已经是互上帝叫出来吼。咱先伫耶稣基督内底，咱就捌上帝救恩啊，所以咱。开始就是爱行认捌上帝的路，爱要紧要认捌上帝心意，要紧讲咱要归服上帝。当咱往这个方向伫行的时阵，咱就是一个圣徒。虽然讲咱也无完全，也时常会做了毋对，也时常讲也是得罪上帝、得罪人，但是咧，咱伫迄当阵，咱会知影讲我要反悔吼，我要悔改，我要求上帝赦免，我要愿意个。回来这个路内底，所以这是咱讲上帝教会受调的圣徒是安尼身份。保罗要爱这哥林多教会圣徒，上帝先看见讲咱的身份是安尼。搁再来，咱看见讲保罗伫这段经文要甲咱讲，伫哥林多前书1章的第4到第7节，伊讲伫基督内底，这受调的圣徒，因是领受逐项恩赐。因为上帝伫基督耶稣内赐予恁的恩典，我常常为着恁感谢我的上帝，伊予恁伫基督内面凡事富足，伫一切言辞、一切财物拢富足。基督的见证就安尼伫恁当中得以坚固。因此，伫日节伫等候咱主耶稣基督显现的时阵，恁伫恩赐顶面一无所欠。保罗伫遮要讲伫经文讲即群蒙调的即个基督徒吼，受调出来归服上帝的即个群体，上帝伊嘛赐落逐项的恩赐。保罗伊是做一个使徒，将做一个使徒，伊嘛做一个牧者，伊真知影即个哥林多教会的信徒的情形吼。伊所以就特别称俄罗因，俄罗讲因伫财物，即个因的口才呢，拢真丰富吼。因是领受上帝恩赐，所以保罗讲到讲，伊伫伊即个地区，伊所传讲的，所甲因教导的，伊即个地区的信徒比别地区搁较紧领受，搁较会当好好搁甲伊传出去，好好甲伊教导出去。所以这是因的特色安尼。保罗伊甲伊学老吼，甲因学老安尼。咱看见讲，上帝互人恩赐，无一定是讲以前无，咱信主以后才突然有诶吼。有诶人是安尼，毋过咧，真侪时阵，像就哥林多
因遮个信徒，因本来伫即个地区，因就是真注重口才训练，真注重财物的即个吸收安尼，所以因即方面本来就丰富啊。毋过因信主以后咧，遮个原来有诶，搁伫上帝手中，互上帝使用，互上帝加添，一直到讲因伫所做出来所讲的，伫属灵方面咧，来将做会当建造教会，也是讲。继续传好因的一个一个管道安尼，所以温书常常嘛是伫咱服侍当中，原来有诶上帝搁较来帮助咱，伫上帝引出来面讲做对教会有帮助，对兄弟有帮助，也是讲对遮个无道有帮助的一种方式吼。所以保罗伫遮可以甲因鼓励就对，咱看见讲。保罗伊伫写真侪批信内底，伊所写一个每一个群体，加太教会也是讲帖撒罗尼迦教会等等，即个群体每一个群体因的特色拢无啥共款，吼所以其实咱伫无共一个群体吼，无共的信仰群体，也是讲咱的教会内底每一个兄弟伊所领受的即个恩赐是无共的吼。咱来即来想讲，到底恩赐的功用是啥物吼？保罗伫咱头读过即个经文内底，保罗讲上帝伊伫个教会使信徒恩赐，是要帮助信徒伫听候耶稣基督搁再来听候耶稣基督显现的即个过程当中，会当来诚做听候过程的帮助。保罗伫遮无讲真清楚，毋过咧，咱嘛对别个伊保罗所写的别个批信，参像讲伫以弗所书吼，甲哥林多前书搁较后面遐，咱会看见讲，对这方面恩赐是啥物？恩赐的功用是啥物？保罗有一寡的教导吼。伫遮咱看见环球圣经译本的即个以弗所书第4章11到12节，咱敢会用读国语读台语，咱拢嘛读时阵读。都可以吗？好，咱读你想要国语，要读台语吼，来请。正是伊所一个人做使徒，一个人做先知，一个人做传福音的，一个人做牧者甲教师，好准备圣徒去承担侍奉的工作，以建立基督的基督身体对。伊只讲。保罗无讲所有恩赐，但是讲到过恩赐，要讲，这恩赐是要装备圣徒，装备每一个信耶稣基督归入上帝教会的人，去承担侍奉的工作。要创啥？要建立基督身体。所以咱侍奉工作，毋是去承担，毋是要做教会事业。话讲这事业做到真大吼，咱毋是讲要教会要搁较大，无毋对，教会搁较大。毋过，迄个目的、迄个目标是要建立耶稣基督的身体。咱建立身体，就毋是讲一人一直长胖嘛无好对无吼？爱安怎？爱训练，爱有一个健康的身体，爱有一个好的体质。所以讲伫教会内底，毋是讲干一直传福音就好，传福音需要，但是咧。爱有好的体质，爱有即个好的牧友。所以我看我真佩服牧师甲牧师娘，因同遮30几年吼，都是好好伫咧培养教会体质。有传福音嘛是爱甲即个体质来建立起来，这是基督身体真重要的一部分。咱来看见保罗伫咧别个所在，伊嘛讲起恩赐有各种分配，圣灵却是同一位；侍奉有各种分配，但是主是共一位。功用有各种的分配，上帝却是共一位。伊伫所有人中间来行使一切，发挥功用。这是伫遮保罗讲的。搁另外较后壁嘛是哥林多前书，伊讲爱知影，就亲像身体是一个，却有真侪部分，而且全身部分虽然真侪，身体也是一个。基督嘛是安尼吼，咱。同齐来读12章17节，请恁就是基督的身体，并且每一人拢是其中一部分。是每一人吼，无老高伊每一人，咱在座每一人拢是基督身体一部分吼。毋是讲头头伫
带领咱唱诗歌即个侍奉人员，因早是吼，毋是咱每一个人拢是吼。伫以弗所书伊嘛讲到，全身拢靠着伊，借着每一个关节的支持，借着每一个部分的功用，会当配合联合啦吼，互身体渐渐来长成，伫疼内面来建立家己。所以，咱每一部分一定要踮在身体内底互相来联络，互相来配合的好势。毋拿即个教会，毋拿即个身体长大，咱家己嘛伫即个疼内面来建立家己。我最近吼，因为我暑假伫遐赶写册，可能为了伤久，结果去看医生，医生讲我的即个阿妈棍的关节吼，有两节已经错位啦，就讲小可走正去安尼吼。才袂疼，毋过疼背部啊，甲疼手，疼啊实在痛不欲生安尼吼。足疼，所以每一工去做复健，去吊完棍吼，可能有人捌吊过吼，去复健安尼。我吊2个月，无啥有效果吼。阮学校迄个一个老师甲我介绍去做物理治疗、物理治疗。迄个物理治疗师就甲我讲。你的问题主要毋是伫遮，是安怎咧？我旧年有开一个大刀吼，你讲伊讲我即个腹部吼，即个腹肚即个肉拢结规完吼，所以无到自力。我力不管行路是做代志，拢伫这70%拢是上半部伫自力安尼，所以会疼安尼。伊甲我物理治疗以外，真是50%到60%的疼痛有拢。减轻尔吼，我继续后礼拜要继续看安尼。我要讲啥咧？敢若一个2个关节小可无拄好安尼尔。我规个人都已经人眉吼，拢着受到这来折磨。而且吼，有当时即个心情无好，讲话口气嘛无好吼，叫人歹势，甲你道歉安尼。所以咱一个所在无拄好，影响的毋是干那迄个所在。是全身躯，我无想到讲，我开刀了这个部分，竟然嘛影响到我头顶会疼痛，甲遮尔疼痛。这要甲人讲，保罗伊用的这个譬如非常的好，非常的水，也非常重要。咱每一位毋是讲干那同工尔，咱每一位拢是伫这个身体内底。有上帝互咱恩赐，而且互相伫配合，互相伫联络，互相要来建立安尼。恩赐无一定讲是讲道，恩赐无一定讲是这个师母这个牧师娘弹琴足水的吼，这是真大的恩赐。恩赐嘛无一定是唱诗歌的了，真济包括讲你为着教会祈祷，你为着牧师请你为着中大神学祈祷，你为着教会其他即个祈体，你知影讲伊有艰苦，伊有病痛，还是讲伊有欠缺，你为祈祷，甚至讲你用话甲关怀，这拢是恩赐当中的一部分。咱爱同齐吼，求主帮助咱伫耶稣基督的身体内底互相联络，来学习来适合来发展，这是咱的身份。搁再来，保罗要讲到。上帝伊的信息会坚固，伊要引出线路尾即个目的。伫哥林多前书1章8到9节，伊讲伊也会互恁坚固，一直到最后。伫咱主耶稣基督的日子，无通指责。上帝是信实的，恁蒙伊的呼召，会当甲伊的囝儿，咱的主耶稣基督亲密来相斗阵。这是即个译本。毋过咧，我要互大家看另外2个译本，一个是即个学本吼，咱来读学本的即个修订本吼，请上帝是信实的，伊呼召恁甲伊囝儿，咱的主耶稣基督共享团契。好，搁一个是吕正中译本，即个译本是一个香港新学家吼翻译的。伊的翻译嘛真好吼，甲原文嘛真接近。咱来读，上帝是可信可靠的，你着凭着伊来蒙召，着参同伊的囝儿，咱主耶稣基督的团契。好，
才要甲咱讲到，其实咱受调、咱忘掉进入上帝教会，上第一个顺序，第一个代志就是咱是受调，甲耶稣基督团契。教会是耶稣基督团契，咱大先甲耶稣基督团契，刷来伫耶稣基督内底，咱甲咱的兄弟姊妹来团契。伊讲到讲，上帝信息，上帝要坚固信徒，坚固信徒群体，就是教会即个落尾时阵要来达到上帝的目的。上帝的目的是啥呢？伊要来建造基督完整的身体。咱伫基督内底，甲落尾要甲上帝完全来合一安尼。咱即摆年底到，我想讲，真侪教会一定同工牧师头就同工伫遐研讨讲，咱每年的即个教会目标是啥物吼？可能拢会去定安尼。但是咱毋通袂记哩，伫上帝的目标，伊互咱的目标，圣经甲咱讲，上尾落尾目标就是咱要伫甲基督团契内面，伫基督内底甲上帝合一。所以咱伫基督内底，咱要建立就是上帝基督的身体吼。所以咱的教会目标，上帝的目标是要建立基督的身体安尼。所以才甲咱讲到，信徒是受上帝呼召的，甲基督来团契，伫基督内底。基督身体内底，咱甲其他人来彼此联络，来学习，伫听内面来互相建立，嘛建立咱家己吼。伫遮伊讲讲，恁就是上帝会互恁坚固，一直到落尾，伫咱耶稣基督的日子无通止息。迄个无通止息，一方面是圣神伫帮助咱、保守咱；一方面，咱爱伫教会内面互相建立。所以，迄个无通止息，毋是咱个人讲你拢做了无毋对，毋是安尼吼。遮真清楚是，咱伫基督身体、伫基督团契内底互相联络建立。一直到讲上帝来时阵，咱同齐徛伫上帝面前，看见讲这是一个水的一个身体安尼。保罗伫即个批信的一开始，伊嘛讲到讲伊家己的恩赐甲身份。伊讲奉上帝旨意蒙召做基督耶稣使徒的保罗。所以，伊知影上帝予伊的调令，就是爱做一个去传扬福音、建立教会的使徒。毋过，伫这进前是基督甲伊呼召，予伊会当对一个法利赛人的身份，伊呼召进入基督的团契吼，甲基督团契，伊伫讲伊刷来就是来侍奉基督，来军队基督。那伫基督内底，伊来做一个传扬基督即个使徒安尼，所以嘛伫基督的身体内面，甲遮信徒互相团契，互相来坚固。那有看见讲，伫保罗的侍奉内面，伊因为真清楚分别了伊的身份，是伫基督内底甲基督团契的身份，是一个侍奉上帝、互上帝呼召的使徒的身份。伊直到，因为伊真清楚家己身份，当伊受到真侪的逼迫，有即个罗马人来外邦人的逼迫，嘛有即个犹太人对伊的逼迫，嘛有啥教会的兄弟姊妹吼对伊的一个伤害，但是保罗咧，伊拢无为着安尼来摇动伊的侍奉上帝心志，因为伊真清楚知影身份是啥吼，伊徛了伫遐。我想保罗伊伫侍奉时阵，伊无想到讲2000年以后，咱的教会拢是按照伊甲遮使徒所教导的来将做根基来建立。伊无想到讲教会会变阁遮大。我想伊让就无安尼想袂到遐吼。毋过咧，咱看见都是伊忠心伫伊即个身份伫伊使徒的身份，甲伊一个基督徒的身份内底来忠心服侍。伊认清了家己身份，伊参与伫上帝建造内面，以后上帝要照着伊成就啥物，迄是上帝代志，迄是上帝工作吼。所以咱伫保罗的身上，会当互咱看见真美好的一个性命榜样的一个模范啦吼。上尾咱来讲到伫哥林多的信徒，保罗要甲因劝勉，如果因嘛会当清楚认捌因蒙召的身份，因受上帝所召的身份，因就袂安尼。分别我是倒一群的，我是倒一群的吼，袂安尼，因为
努力的，就是要建立基督的即个身体吼，都袂伫遐分来分去，互相来一个即个批评指教安尼。我会记得伫旧年吼，旧年即个以色列，因旧年以色列正月时阵，因为以色列因有即个法政，因导致因的行政吼有司法改革。因的司法改革，因的即个以色列人民真侪无同意安尼，所以因发动足大型的即个游行啊、罢免，真正刷来过来一路拢伫外口煮外食拢袂要紧咯，就是要反对政府安尼。规个要甲规个以色列拢共要变过吼，真是非常非常大的即个反对安尼。但是咧，当因伫去年的10月吼。哈马斯对因富人发动的这个恐怖攻击吼，所以因规国家必须要去面对这个恐攻的战争。即时咧，遐反对的人完全拢放落吼，因就甲因的国家同齐一心要对抗这临到这种攻击，啊，甲因所发起的这个战争吼。当然讲到即摆一年几个月以后有嘛一寡变化，但是我要讲就是讲。当一个人认清楚伊的身份，以色列人已经清楚伊的身份是啥物，所以当因这个以色列军体受到攻击的时阵，因当心意要来面对这个攻击来征战。咱一个基督徒嘛是吼，如果咱清楚保罗所讲，咱的忘掉身份时阵，咱就会清楚知影讲，咱毋是要打内战啦吼，咱毋是要亚里即嘛互相相拍吼。我讲我。以前捌去巴黎遐吼，去教课时阵，就教会同工也讲，哇，因的教会本地真几十年以前吼，是两对三对的即个夫妻吼，伫遐开始开拓教会建立起来，尾也有几百人哦吼。但是咧，教会成立以后吼，即马较稳定以后，哇，这两三对开始互相攻击，教会开始要分裂啦吼。我甲因讲啊，只是你著卡紧来做传福音的工课吼，啊，开向外啦吼，当心吼，要向外去传福音，毋通跟华人吼，伫遐互相斗来斗去安尼。啊，就是安尼吼，咱的教会内底，咱刚刚讲，头讲起，毋是简单的教会，就是讲伫基督教会整体内面，咱嘛要清楚讲，咱所面对的是魔鬼撒旦抵挡上帝的即个势力。咱伫传福音，也是讲事工，常常有抵挡上帝势力要甲咱作对。咱嘛会清楚认捌讲，咱所爱面对是安尼，咱就伫清楚伫咱身份内底，同心意意来做属灵的征战吼。毋是讲伫迄兄弟姊妹当中，也是讲伫教会内底互相来做头仔讲比较啊，还是讲伫遐批评指教安尼。所以这是咱伫保罗伊所教导的。互咱的一个提醒，啊，甲一个勉励安尼。保罗，我头讲起吼，迄个教会毋是讲咱的宗派教会，伊嘛讲伊写配互遮个蒙调，就是哥林多教会，因是分别为圣，蒙调诚做圣道的人，写配甲所有伫逐所在呼求咱最后所叫做名的人，基督是因的主，嘛是咱的主，所以。我较头讲起，因为教会是普世的观念吼，所以咱伫咱教会认真互相来建造。当有机会，甲其他的教会同心，会当为着台南地区，也是讲为台湾地区的即个事工，会当同心事奉的时阵，咱会当做安尼联合吼。咱毋知影讲，咱的事奉到底是安怎，才会当建立起上尾啊？基督的身体是完整的，咱实在看袂出来吼。就亲像，这是一个拼图啦吼，一千片的。大家有看到尾啊无啥拄好无？有看到到这个拼图到尾啊无啥拄好无？可能远看袂出来吼。有一个咋？欠一块，这白白吼，欠一块。这我本来是要阮妈妈拼啦吼，还拼。要1000块，你甲我嫌讲你1000块要斗到当时，毋过尾来真是伊就安歇啊吼，我来斗，我尾来甲斗到尾，那欠一块吼，毋过我当互伊欠一块，我嘛甲伊裱起来啊吼，
就是甲我提醒，就是参像咱头讲的，咱每一个人吼，欠一个拢袂使哩。咱毋通讲啊，我伫教会啊，拢无做啥，就是袂当欠你一地，欠你一地吼，就看到无啥对吼，伊甲伊爱找一地甲倒起哩吼。啊，有去问吼，即个拼图的公司，伊讲你用做迄地来一地毋知几千箍安尼吼。啊，我再买一个新的吼，啊，毋过我去头倒。啊，就是安尼吼。你足宝贵的吼，伫上帝的身体，伫上帝的角度，你足宝贵的，所以爱认真甲兄弟姊妹、甲牧师学习，伫装备内面，互上帝装备起来，一直到咱伫一个群体，咱伫基督身体用互相来运作。啊，另外我毋要讲起，咱毋知迄地的功用是啥，啊，所以咱着爱。咱透过拼图会知影吼，咱有一个卡卡着吼，拼图咱有一个卡卡吼，卡卡头前就一个完整的图嘛。我着哪看图啊，这色甲这有差不多共，啊，甲斗遮斗来斗去斗斗。耶稣基督就是咱的蓝图，圣神的印刷就是咱的蓝图，上帝所讲的话就是咱的蓝图。咱毋知影讲咱伫上帝整个的计划内底，到底上帝要导的迄个耶稣基督的身体是？最后是啥物形状吼？但是咧，咱就是爱不断的来军队耶稣基督，不断军队圣神的印刷，不断伫咱教会的同齐的这运作、同齐的联络、同齐祈祷内面，求上帝来印刷，咱家己印刷咱的教会，伫伊要拼的图，即个图内底咧有一个适当的位置吼，甲上帝来同工，咱同齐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恳求你继续祝福。安乐圣教会伫你的恩典内面，你来引带因同心兴旺福音，那同心伫同工的即个事工内面，会当伫牧师执事的带领内面，会当互相联络到美好。恳求圣神伫阮中间来引带祝福，来互阮的教会伫台南地区成做。你的光，你的盐，互搁较侪人，因为安乐圣教会来归向主，来进入基督的教会，进入基督的身体来互相联络。阮也祈祷奉最后所基督的圣名，阿门。我以后要用一寡时间甲大家分享阮中大神学院的一个底片安尼吼。中大嘛是基督教会的一部分吼。啊，感谢大位继续常常为阮祈祷嘛，常常为阮支持安尼。啊，即摆我着用一个底片吼，大家小可知影中大最近的情形安尼。可以吗？我这边要做什么吗？我这边哈，好。我已经在教会参与服事许多年，也被安立为长老，但是仍然面对许多关于圣经真理
和教会现象的困惑，在挣扎中兴起了来到神学院寻找答案的念头。感谢神这几年的服侍，让我的生命不断的被磨塑和更新，学习和服侍也能相辅相成。过程中，让我更认识神，也更认识自己，更爱神，也更爱人。过去多年委身在妇女查经班，在当中看到姐妹生命落入低谷，找不到出路。我思想在哪些方面可以帮助她们，因此我来到中台神学院报考教牧辅导系，认识神的话，正确的分享它，学习牧人的心肠，倾听带领，服侍更多需要的人，走出低谷，挽回破碎的关系。大家好，我是教会的干事。一开始我以为来神学院读书对我的服事只是加分效果，但来了之后我才知道，受装备是基本功。如果没有对神话语正确的认识，你所传讲的就会有偏差。鼓励你进入中台神学院受装备，把祝福带进你的合场。明圣经，得灵力，得灵力，举十架，举十架，传主恩，传主恩。请讲下这继续为重大祈祷吼。伫阮最近要开始就是筹备招生，阮已经学士班已经暂时停招，因为即马即个受学士班的训练人较少暂时停招其他的一个各科吼，拢鼓励咱教会的青年会当有负担，会用来受装备安尼。嘛，请大家继续为着阮需要搁较新的师资吼，有新的这师资会当来进到中台来同齐来服侍，来建造上帝工人为阮安尼祈祷。另外头讲迄个新的校地吼，要欠上尾一步，就是台中市政府因仔搁开上尾一届会，因开会以后才会当动工，但是这会吼已经延差不多2年。
拢还未开吼，但是毋知是安怎，因就是拢还无要开。啊，求上帝甲来动工来开路吼，会当吼即个后地有一个完美的一个结果安尼。啊，所以请兄弟继续关心中台有阮祈祷安尼，多谢大家，谢谢。感谢各位亲爱兄弟姊妹，咱同齐为着中台神学院来关心、来奉献。这是咱伫周报内底所业的，这个奉献的地，奉献地，以及咱伫这当中对着各位的介绍。那摊拄啊，你看到咱看到这个中台神学院吼，迄个啥新的校地的开垦啊，迄是几架、3架、5架，我袂记得。了后的时阵哦，介绍哦，你看到讲哦，迄树啊吼，甲伊撤掉了哦。啊，毋过哦，迄是开发必了的过程。了后的时阵哦，赵大卫院长吼，台北院长哦，伊伫迄个时阵，伊有即个代志的时阵，伊就去甲市政府哦讨树仔栽。哦，现主席的时阵哦，照我所知的时阵，已经甲迄树仔栽种差不多要1-2千丛。了后的时阵，因会搁甲伊种倒转去，会搁甲伊种倒转去，所以伫迄个环保上赵院长嘛对即个代志真关心，所以开发的必要，但是伫这当中爱搁甲伊种倒转去。另外一个代志无需要甲各位报告，亲像迄校园开发最后咱要动工你知影咱母会台南圣教会有一块土地伫迄个中英大学遐嘛，即摆已经甲迄个教会起起来，或者高铁圣教会，高铁圣教会，高铁圣教会迄阵咧申请土地变更会当起厝已经伫迄个所在请要到20年，了后时阵就是像主任讲的，就是因就是毋开会啦。买手的时阵，你敢知影是安毋开会？所以无开会啦但是高牧师讲这是上帝的教会，所以绝对袂当松济。所以到尾手的时阵咱感谢上帝，兴起迄个啥物，代理市长或者啥物名？孟啥物吴孟泽是无？李孟业对。买手的时阵伊起来，伊是伫当中知影这个代志了，看教会原来有遮尔久坚持的心，买手伊就特别调开一届会议，就甲通过啊。所以咱一定爱为这祈祷。你知影？当然咱送这拢足紧啦，但是这都是甲上帝的心意无合，所以咱爱为着这个代志祈祷，求主保守帮助引带咱。所以伫上帝的厅堂内底，咱求主继续，互咱不但是伫喙齿顶面来关心，咱也伫咱的金钱顶面，圣经应允奉献得欢喜的，也欢上帝也要赐予伊。咱这是三甲做来祈祷，了咱准备来奉献。主，阮的上帝，万人面对你所来。阮所以用敬虔甲感恩伫主你的面前来关心，这是你的学院，这是你的教会。感谢主，呼召阮分别为圣，互阮伫金钱的顶面也来经历上帝你对阮的托付，并且互阮真心、真性、真意爱主，阮的上帝，也疼惜阮的肢体。通阮伫服侍肢体顶面这项代志，直到基督你降临的日子，阮会当伫遐听到主对阮讲：你这个忠心良善的奴仆，你果然对着教会服侍内底尽心竭力。阮感谢上帝的听，献上阮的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所以咱伫主的面前。照着主对咱活命的感动，咱就伫其中，咱甲咱的奉献来放入伫奉献地，
了，咱伫当中设施，今仔日咱也伫遮有感动，但是无准备9亿现金，咱会通伫当中来用有约的奉献，可能是一摆有约，还是分配的有约，到伫规年内底每个月奉献偌济，总是毋好出伫勉强，是出伫听心回应主上帝。感谢各位，谢谢。这是咱三甲做伙用感恩的心同齐来奉献，咱起立三甲做伙来吟唱今仔日的诗歌，着咱对咱的主上帝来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而乐，用感恩的心来伫主的面前献上咱感谢的祭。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而乐。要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而乐尊重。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伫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弹琴弹瑟而乐敬拜，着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因为伊值得咱开声而乐，着对咱的主上帝唱新歌，伊值得咱而乐尊重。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伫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弹琴弹瑟而乐敬拜。咱同齐举手敬拜伊之权之大，咱将荣光归乎伊。伫主圣殿，咱献上感恩的祭，弹琴弹瑟而乐敬拜。全能的主上帝，感谢你的听痛，你设立学院伫阮当中，栽培这个传道人，会通照主你的心意来受呼召来侍奉。感谢主，你也呼召阮，互阮会通伫教会内底来侍奉。佮通过阮会通真侪学院的祝福，就亲像学院祝福阮共款。总是这一切，拢是对上帝你所来，所以阮用敬虔甲感恩，将着对主所领受的奉献伫主你的面前，互阮三甲同齐伫上帝家内面同齐有份。感谢主，愿上帝照你所应允的讲，主你赐恩互你的子女。每一个人身体健康，灵魂形成勇健，并伫一切善良的事上得主你的扶持，坚固每一位手中所做照主心意所行的工，互每一位兄弟姊妹，逐人的家庭满满得到福气疼痛，并手中所做一切满得上帝你的祝福甲丰盛。祈祷感恩恳求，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阿门，阿门。请坐，咱今日第一堂到这告一段落，上帝祝福大家平安。